近80%的贫困是在中国消除的。那么有人说我们现在贫富差距还很大呀，这个我也承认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还是要在国际比较中把这个问题看清楚。我经常讲过这么一个观点，我说你把中国和其他发展中国家比较，我说你可以从北京、从上海啊开车开20个小时，你可以开到黑龙江漠河，开到海南岛，开到广州，开到重庆，只要你不开到海里去啊，你把你一路看到的贫困全都记录下来，会少于你在印度这样的典型的发展中国家2个小时看到的贫困，这不能比的。他们贫困比我们多得多，而且是赤贫。那么我们因为是社会主义国家，我们进行过土地改革，我们的农民有地有房子，这就完全不一样了。那么我有一个很好的印度尼西亚朋友做发展问题研究的，他说中国的东道主老说你不要光看北京上海，你要到我们的贫困地区，到我们的贵州去看看。就他自己一个人真的去了一次贵州，哎呀，说了还是跟我们的不一样，说你们这个贵州也比我们发达很多。那么比方说他去了贫困家庭，他说你们这个贫困户有房子有地有饭有菜，3个菜1个汤。他说我们那里的贫困人口是没有地没有房子，吃得非常差，吃不饱，所以我们是解决了温饱问题之后的这种贫困问题。我记得当时我人还在欧洲，2010年的时候，在甘肃舟曲发生过一个泥石流的这个灾难，自然灾害。我当时我就注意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，就倒下来的很多房子啊，里边都是有空调的。因为我走了这么多发展中国家，我知道空调对发展中国家很奢侈的，因为首先你的这个市政电力是保证，像印度保证不了这个空调的用电的，但是中国